得到控制之后, 全面评估全球应对疫情工作, 总结经验, 弥补不足。 中方始终本着公开、透明、负责任的态度, 及时向世卫组织及相关国家通报疫情信息, 第一时间发布病毒基因序列等信息, 毫无保留同各方分享, 防控和救治经验，尽己所能，为有需要的国家提供了大量支持和帮助。中国新冠疫苗研发完成并投入使用后，将作为全球公共产品，为实现疫苗在发展中国家的可及性和可担负性做出中国贡献。